大家好，我是小徐。今天呢，就是我们新破解的这边装玻璃的上面，因为咱们这边的门跟窗户早就装好了，装好有半个多月了，一直没有装玻璃。因为装玻璃的话，像咱们屋子里面挂的这一层细纱，一旦装了玻璃，这个细纱就干不了了，所以没有装玻璃。没有装玻璃就是透风，让风吹一下，这个墙体干了。墙体干了，到时候咱们就可以刮大白了。你看，像现在这个线的管道，线的管经常掉出来，到时候全部刮一层白，这全部都在里面。其实现在屋子里面没什么，就是刮一层腻子粉，刮白，然后装一下插板跟灯开关，屋子里面的事情就做完了。今天下午就是可以装玻璃了，因为这个墙体已经彻底干了，一摸都是那个细沙掉下来，全部都干了。干了之后，然后今天装完玻璃，明天就可以让刮腻子的上来。让刮腻子的上来，就是把屋子里面全部刮一下白，刮一下白，装插板跟灯，这样咱们屋子里面就可以暂时住了。像这边人住的屋子的话，我搞了个小卧室，到时候有客人来，比如说是像佩华姐、朱丽姐他们每次来都是住在客厅，要么就是我出去没地方住，因为跟我们住在一起。但是这一次呢，就是有客人们来，我就住在这里，然后姐姐们可以住在大卧室，跟我们住在一起。然后姐姐们因为也喜欢狗狗，有了单独的屋子了，这是一间小屋子。像现在咱们最抓紧的就是把下面这些屋子先搞出来，院子的话可以慢慢搞，因为像咱们上面的狗狗特别调皮，有些狗狗经常会去欺负一只狗狗，就是摁着那一只狗狗咬。像昨天的时候，哈利在外面玩的好好的，被好几只狗狗摁着咬，咬得屁股流血了。前一个星期又咬得屁股流血了，然后我给它消炎上药，慢慢的好了，结果昨天又被一群狗狗按着咬，因为它年龄大了，它跑也跑不动，打也打不过去人家，它只能就是到处躲。然后没办法，我昨天就把它抱到了下面的屋子里面，单独给它关在了一个屋子里，到时候把窗开着通窗户，然后它也可以通风，这样也不至于在屋子里面把它给闷坏。然后玻璃什么的都装好了，可以开一个窗户。今天下午咱们所有房间的玻璃跟门、窗户全部都可以装好，明天就可以刮大白了。装好之后也是避免咱们上面经常有一些老年犬受欺负的、被咬的，没地方关的，咱们就关到下面。因为哈利的话，佩华姐在的时候，就许多狗狗经常追着它咬，追着它咬，佩华姐说这个狗就换区域，不然会被咬死。我也抱着哈利尝试换过许多的区域。不管是进哪个区域里面，许多狗狗都去咬它，因为它年龄大，做什么就像咱们现在年轻人会欺负老年人那种状态一样，所以就是没办法，我就把它带到下面。以后有这样的狗狗，我就慢慢陆陆续续的去让它住到下面，把那些胆小的、被欺负的、经常就是受委屈的，让他们先下面。屋子盖好了，可以先关在屋子里面，开着窗户通风，把屋子收拾一下。到时候院子里面彻底搞好之后，他们就可以直接到下面。接下来大家就是看一下咱们新盖的区域这边的屋子里的一个玻璃，这次盖的玻璃跟上次的还不一样，还更好一点稍微。这是狗舍这边的玻璃，这一次狗舍这边的窗户设计跟上一次的不一样。上一次因为是下面开窗户，狗狗可以跳出来，但是这一次就是防止狗狗跳出来，咱们下面直接是一块玻璃，封死的玻璃，狗狗到时候跳不出来。这里是个窗户，这里的窗户打开就行。一个屋子的话是一共有2个窗户，然后2个窗户都是比较高的。这个是门，这次的门全部都设计成了一个比较厚的玻璃门，因为比较厚的玻璃门不会到冬天像咱们之前铁皮一样，就是里面能晒进去，一到冬天上面都是霜，冻的基本上都是霜，所以这次全部都设计成了一个玻璃门。洗手间，狗狗的洗手间，这边其实这个洗手间我是最满意的了，下面其实什么都满意，比上面都满意，因为总结了上面的一个经验以及一个教训，所以下面比上面满意多了。然后每天到晚上的时候，我都会把哈利放出来，让它在外面溜溜弯，会怕它在屋子里面憋坏，所以会下来让哈利出来溜溜弯，就是呼吸新鲜空气。每天上午遛它一次，下午遛它一次，让它出来转一转，不然一直在屋子里面它也容易憋坏。这是咱们下面装的一个玻璃，今天晚上所有玻璃全部装好，明天就到了狗狗屋子里面
挂大白。狗狗所有的屋子里面挂了大白，装了灯，咱们就搞定了。下面玻璃今天装好，好了，带大家去看看哈利吧。哈利的年龄大了，他走路都是摇摇晃晃的，所以他跟其他狗狗玩的时候根本打不过人家，打不过就算了，他连跑都跑不掉。像这边的话，咱们明天就开始贴月砖了，因为下雨，今天下了一天的雨，雨刚贴没多久，所以今天工作人员一天停工了，也没有做。你干嘛去，哈利？看他走路摇摇晃晃，每天放出来让他走一走，锻炼锻炼身体，不然一直在屋子里面憋屈的，他走路走不动。其实，哈利，干嘛去你？这场地大，每天放出来让他走个半个多小时，带着散散步，他也不往远处走，就不离家园这一块。看这下雨下的地憨的，土地老憨了，不要往那边走，那边都是土，不能往那边走，只能在这边。你去那边干嘛？走。你看你非要往上面家园走，想上面的狗狗啦？啊？我老怕它往狗舍那边跑，走到狗舍那边吵架吵的，其他狗狗看到它。今天还带它出去大马路上溜达，上来的。看它一个人关在屋子里面，把它憋上，没出来溜溜。上午一次，下午一次，让它都在人里面转。这些年龄大的狗狗就特别容易受到欺负。你看像灰灰，从幼猪到现在都没受过欺负，上次被一群狗狗给摁着咬过来哈喽。所以这些年龄大的狗狗，许多狗狗就专门欺负这些年龄大的，走几步就累得不行，走几步就累得不行了，哈利，你看，有那么累吗？这家伙老了。走几步就累得不行，再加上你也胖。好了，你来吧。开门！每天开饭前的一个节奏，哎呀，到开饭时间，狗狗们吵的就不行。这就给他们做的饭。鸡胸肉、胡萝卜、鸡蛋、米饭、大白菜、土豆。